就在女生的温柔，其实是很那个的，才像十七岁的女生，有明亮的心和懵懂的眼睛，在墙壁的指针猜想，我不是女生，早已过了十七。十七岁女生的温柔，其实是很那个的。我才像十七岁的女生，也许没有想象中的近，在墙壁的指针猜想，我不是女生，早已过了十七。